嘿，大家好，我是詹姆斯。今天我们来玩点不一样的。首先，看到我背后的景色吗？是的，这是隐于世界的尽头——法罗群岛。这里拥有世界上最美的公路和徒步风景。当然，这也是我秋季北欧摄影旅行的最后一天。也给将近2个月的这个卡瑟第三代偏振镜的测试做一个总结。另外，今天interview 视频啊，我用的是 Joe 的iPhone 16 Pro 手机拍摄的，那么拍摄软件是以又使用的是免费的 Blackmagic Cam 啊，也算是测试 iPhone 16手机的一个准备吧。好，言归正传啊，我手里拿的不是普通的镜片，而是卡瑟最新推出的第三代偏振镜。那看起来很普通啊，别急，它可是有大学问啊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看偏振镜的神奇功能，或者说摄影新手为什么一定要买一个偏振镜？那想象一下，你正在拍摄一个美丽的湖面，但当阳光反射，让你看不清水下的景色，别担心。这个时候，偏振镜来拯救你了。你可以看到整个水面是，pale 的，就是很多的光泽在这里。它的卡槽非常非常的细啊，非常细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要拍，最主要是我们要拍前面的这个红点，它是我现在的位置是挪威的特罗姆瑟的高山植物园，这个是在北极圈以内的，也是人类在北极内最高纬度的一个高山植物园。那么这边，它这边现在是9月份，快10月份了，3叶还很黄，但是这个水面上已经有些薄冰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些果实啊，掉在了这个水里，哎，很好看。我们想拍一下它啊，拍一下它。那么你可以看到，不管我怎么拍，就感觉不是特别的，清楚。那么我们来转动一下这个偏振镜，你可以看到，我们如果想把下面的东西都拍出来的话，这样的效果跟刚才比，是不是差别非常的大？我1个月前啊，差不多2个月前吧，刚拿到这块偏振镜时候做的现场测试，瞧瞧这个变化，就像给湖面戴上了墨镜，反光瞬间消失，水下世界一目了然。不仅如此，它还能让蓝天更蓝，白云更白，简直就是风光摄影的神器。市面上的偏振镜不都一样吗？别急，让我们来做一些有趣的对比实验。我这里还有一个其他品牌的偏振镜，我们来看看谁更胜一筹。第一，高清高透测试。那首先是高清高透测试，我们来拍摄一些细节丰富的画面，然后放大看看，展示一下两种偏振镜拍摄的放大细节对比。那我这里使用的是尼康 Z9 的相机啊，加了40毫米的这个镜头啊，我觉得相机的画质肯定是杠杠的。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就像给画面戴上了高清眼镜，细节清晰的连蚂蚁的小胡子都看得一清二楚啊。这个是效果几乎没有的，转转转转，我转了360度，转到这里，这个大概是最理想状态。接下来是超低反射率测试。卡瑟号称他们的第三代偏振镜的反射率低至0.1%，听起来很厉害，但实际效果如何呢？看到了吗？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就像给镜头穿上了隐形衣，几乎看不到任何的炫光和鬼影啊。第三，让我们来测试一下色彩还原度。毕竟我们不想让我们的照片看上去像是外星球拍摄的，对吧？那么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简直就是色彩界的魔法师，还原度简直完美。这是没有效果的，这是加了偏振镜效果的。我们可以看到镜头后面的东西了，本来是看不见的。我这边再切换到，我们再细节一点来看一下。
对啊，这是一家餐厅背后的东西。测试还没对比没完啊，我们来做一个更有趣的测试啊，防水测试。毕竟，谁都知道什么时候我们都会遇到突如其来的雨天，特别这次在北欧啊，大风大雨啊，就是现在啊，大风啊，时时刻刻伴随着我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实际把这个水滴啊滴到这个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上，你可以看到它的水珠滑落的比企鹅溜冰还快。我们来做一个耐磨防滑测试。我知道你们肯定跟我一样，有时候会不小心把镜头就往包里塞一塞就走啊。让我们看看这两款偏振镜能承受多少虐待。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看起来依旧光鲜亮丽。你要知道，我这个镜头基本上就套在这个偏振镜就套在镜头上，因为适马的这个镜头盖很容易掉。那么它现在依然像未经过战斗，像一个新的一样，而这个来讲就很容易磨花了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偏振镜的另外一个隐藏技能，它是一档的减光镜，看到了吗？通过旋转偏振镜，我们可以轻松获得一档左右的减光效果。意味着在强光下，其实不是在强光下，我更喜欢说在日出日落的时候，你可以使用更大的光圈或者更慢的快门速度，而不需要额外再携带一个 ND 滤镜啊。特别是拍海浪拉丝的时候，一举两得啊。简直是旅行摄影的完美伴侣。那么最后总结一下，卡瑟的第三代偏振镜给我留下了深刻印象。它不仅能有效地消除反光，还能保持画面的清晰度和色彩还原度。更重要的是，它的防水、耐磨性能以及作为轻量级减光镜的功能，让它成为一个多面手，也是更适合我说的适合入门摄影的一个首选啊。所以，不管是拍摄风景、人像，还是产品，无论是晴天、雨天，还是强光，它都能帮你应付各种挑战。如果你想让你的影片更出彩，或者减轻旅行时的装备负担啊，不妨试试这款偏振镜，相信我，你会发现它比想象中更有用。好了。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也是我第一次在法罗群岛录制视频啊！我是詹姆斯，记得点赞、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。